丘坦这样的一个被允让存在，对很多网来讲，丘坦不过就是在偏远的地方的一个微小的一个零件，它也不影响圣殿的运作，就好像这个表，它还是一样可以正常运作。我没有把它抛光，没有人知道啊，也 OK 啊，也可以运作啊。可是西西家知道，假如他容许一丁点的灰色地带，那个混合主义在当中的时候，就像在这个精密的齿轮里面留下了一颗沙子，迟早会毁掉整个系统。所以呢，当一个人他不再对于小错误妥协的时候，他就拥有一种很坚韧的那一种能力，他的那能力能够面对大挑战，有带来真实的一个抗压性。